怕被人看见。我妈已经知道了。我哥跟我妈说，是他撮合的我们俩。你准备去哪儿？要回东兴城了。走吧，陪你回去。走。第一次来吗？我特别小的时候来过一次，但是那会儿好像还没有这栋楼呢。六哥回来了。都有谁回来了？没几个，他们约着出去吃饭了。我急着回来寄几个快递给办签证的中介，就先回了。那我先走了，六哥。姐姐再见。哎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六叔，六叔，六哥，还好吗？没事。他在东兴城辈分挺高啊，叫你六哥。本来就是差不多跟玲玲一块进来的，当然叫六哥了。是不是在想，我要回来了，每天都在这里，就会每天都见到他？训练比赛天天见，反而是跟我聚少离多。我还没有回国的时候，我们才叫聚少离多。你今晚被谁拐走了？你们昨天晚上都在这儿待着的？对，大家都睡不着，早上要一起走，就都来办公室了。人不太舒服。睡会儿。睡会儿吧。我昨天晚上才真的决定接受。嗯。
这些日东西都还在自己收拾。这里的宿舍也还没有收拾出来。这几天只能睡这里了。但感觉只有回来才安心。睡吧。人差不多都到了。我先进去。感谢各位来参加老师贺文峰的追思会。老师贺文峰这一生创办了东新城，育人无数。他虽然没有参加过什么国际大赛，也没有世界排名，但他教育过的人，影响过的人，不计其数。今天很感谢大家从五湖四海匆忙地赶过来，久违的见到了很多师兄、师姐、师弟师妹和亲朋好友。能到这儿的，我觉得咱们都是一家人。最后还有一句话，趁今天大家都在，师娘就授意我告诉大家了。老师走之前的遗愿，就是让他的关门弟子林逸阳接任东新城的负责人。这件事我和林逸阳都同意了，所以东新城的新负责人是林逸阳。师娘，今天我想说的话，小五都替我说了。在这里，我代表老贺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最后来送他一程。
老师，谢谢。